们，帮我们拍一张。这猫都抓不住，怎么拍呀？逸轩，这猫看好多地方都可以拍啊。走，这里有只小猫咪在睡觉，我们把车推过来，然后取一个低机位啊，然后拍一下。我们接下来拍一个简体说的啊，你可以拿起来对送。我们这边的角度可以取一个高一点的机位，用语色前进啊。其实我们在猫咖拍照呢，最好不要打扰猫。